爱收藏，怎么能不买呢？爱就是挡不住。今天呢，我看了很多拍卖的书，给我寄来的这一家叫明石拍卖。明石拍卖公司呢，它不大，但是专门从事这种古代玉器的拍卖啊。这几年呢，也是走得非常快，而且他们征集的东西也越来越好。我大概翻了一下，看了几件东西，可以跟大家探讨一下。它的这一期的东西呢，我觉得普遍质量还是比较高。东西都开门度特别大，我们说都是大开门的东西，一看就是老板精心的准备，各地征集上来，然后做了这么一场拍卖，我觉得也挺不容易的，能把这么好的东西能给呈现出来。你看这件东西叫白玉伽罗罗玉饰，它是明显的辽代风格，上好的白玉。伽罗罗的题材，中古玉器里是个非常重要的题材，而且我很少见到这么好白玉、这么开门的一件伽罗罗题材的镶嵌的这么一个玉饰，整个特别的漂亮。还有这么一件，就是我看是宋代的山子，也是非常的开门，玉器你看宝光四溢。通过这种照片和视频就能看到宝光四溢，有这种宋代文人的那种爱好在里面。宋代的玉器是很多文人参与了设计，所以宋代的玉器非常的有文人气。这件就特别有文人气，把这种山石做得惟妙惟肖。还有一件钢卯，汉代的辟邪法宝，钢卯非常少。这个钢卯呢也特别开门，你看它就稍微有点磕碰，但是就这都非常不容易。拍卖几年，有的是出一个很小，价钱也真的是不错的价钱。如果能买到，我觉得对于收藏古代玉器来说，这都是非常重要的东西。这还有一个明代的一个玉舞人，这个年份会早一点啊。明代的玉舞人跳着胡旋舞啊，也是中古的，这些东西都不错。它这批东西整体的质量非常高，大家可以关注关注，也欢迎大家在我的评论区里共同跟我来探讨。就是拍卖给我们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机会，也是非常好的这么一个环境一个条件，所以想卖好的东西呢，我觉得可以到拍卖场上看一看。这么好的东西，你如果是爱玉器、爱收藏，怎么能不买呢？爱就是挡不住，大家可以多关注。